小教授，我想尽快瘦10斤，要怎么做？那你可要抓住经期后的这一周，这可是超级减肥黄金期。留个心心，跟我吃起来吧。早餐无糖牛奶1杯，水煮鸡蛋1拳大小的水果。午餐青菜一份手掌大小的鱼虾肉，1拳大小的主食，注意粗粮更饱腹哦。晚餐青菜吃到饱，再配一个水煮鸡蛋白。一定要注意烹饪方式，少油少盐，盐不要超过6克，油不要超过1拇指。此食谱仅限经期后1周使用，再配合适量运动，可不止瘦10斤哦。想要变瘦的宝宝，留言你的问题给我吧，今晚8点直播为你解答。